我坦白了，你们总是说我是2+1，好吧，我告诉你们事实。大家好，我是小不点，我是一个01年女孩，带着91年的男朋友全国自驾游。这个是我自己改的车，让大家看一看我的男友到底长什么样子的。你干嘛呢？那边营地人还挺多的，我去打水去。你在拍视频吗？对呀，我必须得拍呀，要不然别人老说我是2+1。什么2+1呀？我就是有点恐镜头。你还恐镜头啊？啊！大家好，我是赖哥。哎，他们老是说为啥你要找一个像我这么年龄小的女朋友？因为吧，我是91年的，大家都是90后那一代啊，男多女少，就是说，竞争比较激烈啊，我就把有限的资源让给有需要的人，我委屈一下，我找个00后的，是吗？你记不记得你当时咱俩刚认识那会儿，你给我讲，我问你的梦想是什么，你怎么说的？我想买一辆房车，全国自驾游。不是，你当时说的是等有钱了是吧？然后开着车全国自驾游。对呀。然后我就跟你说，咱能不能把中间那步省略了？咱不用等有钱了，咱直接买个面包车，然后边旅行边赚钱，不是更好吗？对呀，所以为啥我能看上他，是因为他油嘴滑舌的。油嘴啊，这个就是我们自己改的车，其实就是拿一个面包车改的。我们自己改的。对，当时我们第一次出来自驾游的时候，也是开的轿车，轿车太小了，然后每天都住酒店，那个费用太大了。后来我俩一商量，我说，咱能不能搞个面包车改一下，住车里，这样的话能省好多费用。因为之前我俩的话就是住的轿车先出来的吧？对，就是当时第一次出来玩嘛，轿车就是3天2头得住酒店，那酒店费老贵了啊。后来这个车有了这个车以后，我们今年多长时间没住过酒店了？我感觉开这辆车好像就没怎么住过酒店。对，这种车玩出来玩还是挺省钱的。对，然后像我们平常轿车呀、SUV 呀都住过，反正我觉得就是没有这个面包车住的这么舒服过。因为轿车里边的话，它空间比较小，尤其是坐床上的话，它老是直不起身子，特别难受。我这看镜头，我这有头晕呐。没事看，那你看我。看镜头头晕呐。没事。看来你平常拍视频漏镜还挺不容易了啊。是吗？就是有点恐镜头是吗？对。没事，我正常发挥了。说你看，这就是为啥他不愿意漏镜的原因，就是他比较容易害羞，所以说每次包括我拍视频啊，包括直播呀，他都是在镜头外边，也是我的一个来呀，你看他都去跟我吵去了。没事儿，你这样显得不知道，还以为真的家里面有一个正主嘞。我是2+1呢，我是你的情人呢。我俩在一块5年了啊，我能证明他不是2+1。你又证明上。我俩他18岁啊，我那会儿28岁，我俩在一块的。我是18、9岁的时候跟他在一块的。对，我俩出来玩自驾游几年？3年了，换了，这是面包车都换了，这几辆？第4辆了。4.0版本的。然后这个都是自己改的。是不是满足大家的？没有，是不是已经满足了大家的好奇心了？你肚子能不能收一点？好，我以前挺瘦的，我以前才有脚变了120斤。你看他是不是长得很一般？但是他站我跟前以后，是不是觉得特别好看了？是不是感觉他瞬间有钱了？这叫强强联合，简直绝了！喜欢我们的姐姐姐夫们，可以帮我们点点赞，点赞的哦，也可以点个关注。拜拜。